美国重量级拳王来中国耀武扬威，擂台上连续击败多名中国实力悍将，结果惨遭少林寺巨人5秒爆头30多拳，当场打断脖颈，大快人心。好，各位亲爱的观众朋友们，镜头当中正在摇头晃脑嘚瑟出场的家伙，便是人送外号功夫熊猫的美国拳王史蒂文·班克。观众朋友们，别看这个家伙嚣张至极，嘚瑟至极，但是他的实力是非常的强劲。本场比赛迎战他的选手便是来自于我们中国的天山巨兽阿斯哈提。好，观众朋友们，今天的视频是3场比赛，那么前面2场可能让你看得不爽，但是第3场绝对会让你大呼过瘾。好，我们来看一下比赛开始，红色短裤中方选手阿斯哈提，蓝方选手黑色短裤美国的功夫熊猫史蒂文·班克。两位选手都是100公斤以上的对决，但是看这个史蒂文·班克啊，明显是要更肥一些，包括身高上也是有优势。我觉得阿斯哈提这个扫踢扫在对方的这个小肚腩、大肚腩啊之上没有什么效果。对，两个人的这个身上的这个抗击打的这个防护太多了啊。在我们赛前的一天，称住没有任何的反应啊，所以只能是攻击最脆弱的部位，就是头部。啊，这是一个度秒吗？一个后手拳。刚才是一个后手重击。结束比赛了。第一场比赛很遗憾，阿斯哈提是有一些轻敌，被这个史蒂文·班克呢抓住了机会啊，一个前手拳打坐在地。这是重量级的比赛，所以说每一拳啊都有可能产生 KO。阿斯哈提很遗憾输给了这个史蒂文·班克。好，时过不久，一位来自于中国的小将邹立涛也是向这个史蒂文·班克发起了挑战。可以看到这个邹立涛啊，长相酷似我们中国的这个功夫熊猫啊，这个奥尔格勒。邹立涛这个小伙子实力强劲，上场战绩是20胜3负1平，几乎啊是没怎么输过，整体战绩还是比较耀眼。好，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这个邹立涛啊大战史蒂文·班克双方选手的精彩表现，精彩的对局。我们看一下蓝方选手右边的蓝裤衩便是史蒂文·班克，红方选手邹立涛。这一次我们肉眼就能看得出来，邹立涛的身形啊是不输对手的，而且这个邹立涛呢还有一定的腿法傍身啊，不像这个阿斯哈提啊只有拳法。好，我们看连续的腿法进攻。Super Heavyweight นะครับ100กิโลกรัมโดนซ้ายเหมือนกัน好，抓腿，哎呦，这个史蒂文·班克的平衡性不错呀，哎呦，这都没有扳倒他。好的，看邹立涛，他的这个进攻是明显要比阿斯哈提凶多了。เขาดีครับเพราะว่าจีนแพ้ไป1แล้วนะมีสูงมีเตะได้ด้วยเตะไม่ถึงจะเตะไม่สูงแต่ว่าเตะล่างก่อนเตะกันไว้ก่อนผู้นี้มีสิทธิ์ร่วงมีสิทธิ์ร่วงมีสิทธิ์ไม่ครบ3 ยกไม่ครบรุ่นใหญ่ๆนี่น่ากลัวครับสาวหมัดนี่ซ้ายขวาแต่ละหมัดนี่แม่เสียวเหลือเกินไม่มีเป็นล้มสตีเฟนแบงค์นี่หมัดซ้ายครับต้องระวังหมัดซ้ายโอ้โหบวกแข้งซ้ายพลเปเตรียมนะพลเป比赛一上来，两名选手还是非常的稳的啊，因为这个大重磅级的比赛啊，都不敢太过于轻举妄动，因为大重磅级选手的拳头啊都是大型杀伤武器。好的，连续的重拳，非常的可惜，刚刚是应该啊把对方这个压住的话，是有机会去 KO 对手的，这是邹立涛放下了一个好的机会。哦呦，什么情况？感觉邹立涛的体能上这个时候是出现了一些问题。刚刚的这个连续进攻啊，消磨了很大的。哎呦，什么情况？哎，这怎么倒下来了呢？邹立涛啊，这个可能刚刚的体能流失啊，体能突然断档了。好，非常的可惜。第2名中国悍将邹立涛啊，也是输给了这个史蒂文·班克。我相信屏幕前现在您呢看得非常的来气啊，因为这个让美国选手在中国擂台如此耀武扬威，的确啊，我相信每一个中国人都受不了。好，但是观众朋友们，真正的复仇大战他来了。好，眼前这位小伙子信心满满，他是谁？他就是叶翔，来自于我们中国嵩山少林寺的一名弟子，而且是我们中国的真正的3大之王。
因为叶翔现在已经是冠军拿到手软啊，是把这个散打锦标赛的所有冠军呢都拿到了啊，是个大满贯选手。好，观众朋友们，比赛马上开始。红方选手叶翔，蓝方选手黑色裤衩史蒂文·班克，这里废话少说。有点招架不住啊！大级别选手是扛着大飞波杀伤武器来的，这已经战力已经结束了，战力已经掉了。好，观众朋友们，精不精彩，好不好看？本场比赛没有错，叶翔少林巨人只用时，这应该是30秒钟啊，便 KO 了这个美国拳王史蒂文·班克啊，果然是实力超群啊，实力不凡。好，我们再看一下刚刚的精彩回放啊，是5秒连打了30多拳，太恐怖了。连续的左摆右摆，看得非常过瘾。那这个时候对方已经是有些晕了。哎呦，这个时候是彻底你看彻底已经开始断档了。如果裁判再不阻拦，可能对方啊会被打死在擂台上啊，这完全是有可能的。好，观众朋友们，如果没有看过瘾，接下来一场比赛依旧是叶翔秒杀对手的精彩对局，千万不要眨眼。这场比赛是这个超重量级的，对于这个这样的比赛的散打的打法跟其他的轻级别一样，比赛特色上有什么样观赏性？对，因为我们观众也看到了，这个打职业的，他相对来说就是人来击中对方，有的看了，你看刚才这个叶翔用那个踢法就把对方。好，观众朋友们，又一次轻松的 KO 对手。不愧是来自嵩山少林寺的弟子，不愧是中国的散打之王啊！让我们恭喜叶翔。同时非常感谢屏幕前您的收看与支持。好了，咱们下期视频再见。你什么档次可以跟我一块在这个笼子里比赛？还有，明天我的目标就是在笼子里面睡觉。为何这个中国小伙说出这样的狠话？还不是因为在称重现场，对手突然发疯，狠狠地推了自己一把。这个小伙就是人狠话不多的孙树伟，年仅24岁，来自于河南周口，对手名叫扎尔法，来自于塔吉克斯坦，年仅22岁。扎尔法说要粉碎孙树伟的梦，对于你对手的这种言论，你有没有想说的话呢？很想感受一下你的摔跤。你什么档次可以跟我一块在这个笼子里比赛？还有，明天我的目标就是在笼子里面睡觉。好，各位亲爱的观众朋友们，欢迎收看本场比赛这一场中国大战塔吉克斯坦的一场精彩的对局。好，我们看两名选手的年龄差不多，一个22岁，一个23岁，身高臂展几乎是差不多。但是两名选手在前的火药味非常的浓啊，在发布会现场差点又打了起来。而且我们中国小伙已经是放下了狠话啊，表示本场比赛要让对方的塔吉克斯坦选手啊当场睡觉。好，他就是眼前的中国小伙10战7胜的孙树伟，身高185，体重77公斤。小伙子非常帅气，而且很年轻啊，才23岁啊，也就是22周岁。同时，他也是一个非常爱国的小伙子。我要让全世界的人都知道，中华民族是最具有血性的民族。好，这场比赛的红方选手就是扬言要粉碎孙树伟的塔吉克斯坦选手扎尔法齐斯别克夫，7战7胜啊，目前为止的话是未尝一败。好，这个小子很是猖獗，表示说呢，明天啊要粉碎孙树伟啊，说孙树伟你死定了。在前更是恶意推搡我们，完全不把中国选手放在眼里。好，比赛马上开始了，这是一场 JCK 战绝城的对局啊，侧面上来看还是孙树伟要更高一些啊。而且包括体格子上，我感觉也是要更壮。那这样一来，我们的优势啊还是有的。好，观众朋友们，如果您支持孙树伟，请您千万不要错过本场比赛，也希望各位观众朋友们呢为他多多加油打气。好，来看一下，蓝方选手右边的便是孙树伟，左边选手红方选手便是扎尔法齐斯别克夫。我们看孙树伟不只是上半身的肌肉比对方肥啊，包括这个臂展。这要比对方长很多，我觉得赛前的数据可能并不是特别准确。他的这个臂展确实很长。是的，转身，扎尔法确实看到在身形方面呢是要小了不少。其实他在这个级别来说的话，并不是一个靠身体取胜的选手。你什么档次可以跟我一块在这个笼子里比赛？还有，明天我的目标就是在笼子里面睡觉。
孙书伟的技术非常全面，我看到确实臂展惊人，前手呢是放的是非常的远。是。好，两名选手相比赛前的行为来讲呢，比赛之后啊非常的沉稳，尤其像孙书伟，把这个距离把控的非常的远。好，小心换拳的过程当中呢，这个扎尔法拳很快啊，对方的连贯性很好，但是孙书伟的单击能力要更强一些。只要孙书伟完全可以主动打一打，因为这个臂展上我们优势是非常的明显。但是孙书伟是比较谨慎啊，这个小伙子今天呢是不想输。好，孙书伟这个前手拳啊，这个放的的确很远，对方应该是打不着我们根本，他除非冲进来。好，但是我们看冲进来这个扎尔法也是碰不到孙书伟。往起身，强把位之后，我们看这边要抄腿。孙书伟的缠斗能力呢是相当的高。是啊，之前孙书伟曾经是获得过有道服和无道服双料的无差别柔术冠军。可以说在缠斗上有自己的心得。是的，看谁能拿到这个摔法。打击在吃身体上，我们看到孙书伟还是力量大。双方的阵势非常的焦灼，我们看到扎尔法想要去拿到死亡卡角的一个优势位置，看好的转身，但是这边孙书伟也是抢入了对方的这个左边的，这就是非常立体的摔法。看扎尔法再去转换，后腿，然后去爬背。好，身形上的优势呢，的确是给孙书伟啊带来了不小的优势。那对方的这个扎尔法按不住我们，而且我们看第一回合已经过去了一半的时间啊，双方的战况呢还是比较焦灼。孙书伟打得太低调了。虽然说这个家伙瘦啊，这个扎尔法，但这家伙也非常灵活啊，速度比较快。风格呢，跟我们之前看到那种纯力量系的真的不一样。双方对攻，再次的对撞式的平拳。孙书伟看到他的对于拳法远距离拳法确实相当的厉害。没错，这边要注意孙书伟在打完第一拳之后的第二反应非常的快。你什么档次？可以跟我一块在这个笼子里比赛？还有，明天我的目标就是在这里睡觉。扎尔法给人感觉还是以不变应万变，低扫，这是起到了效果了，力量很大，而且开始换架了。刚刚是不要忘记孙书伟也拿过全国泰拳的冠军，再来一次超腿。现在双方的混战，好，双方又一次来到了地面对局，但是我感觉这个扎尔法呢，依旧啊应该是按不住孙书伟。要小心，对方一个侧方位，哎，达到齐称位了，孙书伟要小心。但是对方骑在孙书伟的身上啊，就好像这个小马拉大车，骑不太动。孙书伟挺跨，哎呦，这个转换速度很轻松，这就是力量上的优势。在地面上，孙书伟的本力很高，上位的砸拳。哦，下位的扎尔法，我们看这个拳法的打击，齐称反齐称，反齐称之后，孙书伟188的臂展能够帮助他实现更加犀利的输出吗？连续的重拳，还在打，重拳，还在继续输出，连续的重拳，是不是有机会拿下比赛的 TKO？ 看这一边是一场热战，没错，还有40多秒的时间，仿佛回到了他上一场比赛的取胜的环节，也是砸拳之后的不知裸脚。孙书伟再一次的重拳夹击，拉平，这个对扎尔法来说不是好消息。是的，看到裸脚不知降服了，孙书伟。好，各位观众朋友们，让我恭喜孙书伟，打得太精彩了！没有想到最后的30秒钟完成了一次降服。对方的这个扎尔法，他很擅长柔术啊，但是没有想到本场比赛被孙书伟反向降服啊！这场比赛打得太精彩了，也把赛前所有的怒火和所受到的这个委屈啊发泄到对方的身上。正所谓天狂必下雨，人狂必受罚，对方越嚣张，我们打得越狠。好，非常的精彩的一场对局，一个有血性的小伙子打出了一场精彩的比赛，让我们恭喜孙书伟，也非常感谢他呢给我们带来一场精彩的拳击大战。好，观众朋友们，咱们下期视频再见。注意看，中国选手庄树松被打裂眉骨，满脸挂血，然而日本选手仍然不肯停手，直到裁判强行将二人分开，终止比赛，他才肯罢休。然而这个日本选手在采访中的发言，更是令无数中国人感到愤怒。难道中国选手都这么不堪一击吗？
我欢迎任何中国选手来日本挑战我，我就在这里守擂。但是我希望你们来的时候自备担架，因为我绝不会手下留情。他是连邱介良都不敢惹的日本拳坛王者，精准的腿法就像狙击枪一般，一脚就能让对手躺尸擂台。诡异多端的飞膝让人防不胜防，拳拳爆头的重拳更是能轻松摧毁对手的意志。他就是13年未尝一败的日本拳坛王者卜部宏松。他出生于1989年的日本东京，3岁时开始练习空手道，17岁便获得全日本空手道大赛冠军。光是在2008年到2010年，他便获得了8连胜的500战绩。然而，就在他向中国拳坛发起挑战的第2天，中国3大名将来到了日本东京，向他发起了挑战。好，各位亲爱的观众朋友们，欢迎收看本场比赛这一场能打死绝对不留情，白刀子进红刀子出的中日大战。来自于我们中国的3大名将郑军锋来到了日本东京啊，向日本的拳坛王者发起了挑战。好，眼前的帅小伙便是郑军锋，而这个留着小胡子啊，这一看气质上就知道是个小日本的，便是日本选手卜部宏松。好，比赛的举办地点正在日本的横滨，所以说本场比赛我们是客场作战。好，看一下红色拳套白色战袍中方选手郑军锋，蓝色拳套啊红色裤衩便是日本选手卜部宏松。哦，漂亮！郑军锋一脚直踹狗头，郑军锋一双大长腿，好再来，这个小日本子只能看着我们的腿啊，这个脚踹到他的脸上。我们光从身形上就能看得出来呢，双方的作战风格肯定是不一样。郑军锋啊，常年练习散打，就是大腿呢是比较粗。啊，你再看这个日本选手，明显是个拳法高手了啊！因为他的2条腿儿，就像这个蚂蚱子一样，2条小细狗腿儿啊，非常细。虽然说总提醒自己废话少说，但是看到日本选手啊，中日对局，这难免要多说几句啊。虽然说今天是客场作战，但是我们看郑军锋的表现还是非常的不错，打得很激进。好，第一回合已经过去了一半的时间了。打矮子3大宝啊，上勾顶膝加高扫，哎呦漂亮！这个顶膝没有错，打小矮子啊，就得是顶膝。好漂亮，踹对方的细狗腿完全没问题。因为这个卜部宏松啊，他是一个速度型选手，所以说呢，多踢腿，多限制对方的移动能力是完全没问题的。哎，郑军锋还是要打准啊，这个空了好多拳了。实际上郑军锋呢可以尝试多打勾拳，因为对方啊打完之后很喜欢这个蹲下来做一个摇闪啊。好，你看对方又来了，这是个习惯性的摇闪。这个原因啊是对方不敢和郑军锋拼拳，打完就走。哎呦，对方的这个腿法就不要用了吧。和郑军锋比起来，对方的这个腿法就像小狗爪子，不仅丑啊，不仅不美观，而且没有杀伤力。好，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双方第2回合精彩表现，精彩的对局，观众朋友们千万不要错过。哎呦，这一下抡飞了，但是这个日本选手瞬间弹了起来，表示没问题。这裁判也是没有给到读秒啊，我觉得这个不太合理。哎，漂亮！哎，这个腿法很细啊。先是低扫破坏对方的重心，然后立马补上一个高扁腿，确保自己的腿法精准度和万无一失。哦呦，对方的小胡子，小日本小胡子沾上狗血了。为什么？因为他的鼻子啊被打出血了。
打准，郑军锋不要慌。对方是13年不败，而郑军锋啊13场比赛还没打到，所以说我们是一个新人，而对方啊是一个老将了。这个空拳还是有点多，但郑军锋的气势啊打出来了。而且我们看这个小日本补红松啊，完全不敢和我们拼拳。哎，这个裁判什么情况？郑军锋刚刚正是一个进攻的好机会啊，但是被裁判呢瞬间给拉开。这个小鬼子的裁判也不是很公平。小鬼子就是小鬼子啊，表面上仁义道德，他们样样俱全的，背地里都是一副丑恶嘴脸。双方连续的拼杀，郑军锋都是有优势。打的这个小鬼子是完全没有招架之力。好，最后的30秒钟了，哎呦，漂亮，前摆。虽然说郑军锋的拳啊看起来不是很快，但是的确是很重啊。好，观众朋友们，比赛第2回合已经结束啊，非常的精彩。那我们先来看前2个回合，我们中方选手郑军锋啊，优势已经非常的明显了。但是还要小心，因为第3回合啊，毕竟这3分钟的时间啊，我们只需要稳住就可以了。好，第3回合了，郑军锋的拳头还是非常有力量。但这一回合呢，明显是轮到了对方啊，开始发展进攻了。因为这个补红松如果再不进攻，他肯定是必输无疑了。郑军锋要稳住啊，打好防反就可以了。现在的郑军锋是一个以退为进的一个状态，啊，边走边打，啊，对方很着急，哈哈，这个小鬼子着急的不行啊，因为他不想输，13年都没输了，啊，今天如果输了的话可丢大人了，输给一个年轻小伙啊，还是一个中国选手，好漂亮，哎呦，哈哈，漂亮，打得好。现场裁判依旧是很偏心啊，仍然是没有给到对方啊读秒。哦，这个裁判真是啊，这个明摆了偏袒。啊，郑军锋左右移动没有问题，多打一些搂抱。好，1分钟时间了啊，我们只要拖过去。好，郑军锋要小心。这一回合后半段，郑军锋的体能上明显出现了一些问题。最后的10秒钟了，稳住。啊，但对方的这个小鬼子却越打越来劲儿啊。好，没有错，观众朋友们，比赛终于结束啊，3回合的苦战。我们的中国小将郑军锋是把这个日本选手啊全程暴打，追了3个回合，打得非常精彩。这场比赛的话，看一下最终的判罚。
好，让我们恭喜郑军峰，非常的精彩。同时也非常感谢屏幕前您的收看与支持。好了，咱们下期视频再见。还有谁？他是中国目前为止最年轻的拳坛重炮手，坐拥17战17胜，并拥有100%的 KO 率。他16岁时便独闯国际擂台，但因为年龄限制谎报2岁，并且击败了25岁的成年选手，历时5年拿下了17连胜的出色表现。彪悍到令人发指的重拳，只要打到对手一下，就会立马送对手进入到深度睡眠。强势的作战风格更是让他专啃别人不愿打的硬骨头，更是被外界媒体称为最恐怖的中国拳坛杀手。然而，拥有100% KO 率的他，却遇到了从未被击倒过的拳坛不倒翁。不管你有多么凶狠的打法，或者多么残暴的腿法，他都能一一接下。抗击打能力就像穿了防弹衣一般坚不可摧。如今最锋利的矛却遇到了最坚实的盾，一场强强对局，究竟谁能够笑到最后？好，各位观众朋友们，欢迎收看本场比赛，这一场非常精彩的一场中美打，那可能是坏掉了。好，本场比赛最锋利的矛和最坚实的盾的结果已经出现了啊，这个没有办法，还是我们的矛呀，好像是更尖锐啊，更锋利一点。打通本场比赛最终的话是应该是部的奖金和对方的财产啊，肯定打得很来劲儿。好，那同时也非常感谢屏幕前您的收看与支持。好了，观众朋友们，咱们下期视频不见不散。